在长江翻沉的东方之星客轮船难，死亡人数上升到至少97人，客轮的一侧已经浮出水面。美国指中国黑客大规模网络入侵，窃取至少400万美国联邦雇员的信息。印度军方在东北部地区展开行动，首部造成20名士兵死亡和数十名士兵受伤的武装分子。伊朗赫巴哈尔自由贸易区正在等待一旦核协议最终达成之后，贸易禁运被解除。在澳大利亚，达赖喇嘛展开为期12日的智慧之旅宏法行程。